还原蜡笔小新里面的食物。有香哦，有香有香有香，很像 KFC 的那个味道哎。试吃，法式厨师被广智骗了。这可能懂我的人都应该知道哦，我是很喜欢看蜡笔小新的，我是可以吃饭看、睡觉看、载车看、冲凉看、重复看了又看的一个人来的。你在看那你就变蜡笔小新了。今天这一集我想拍很久了，终于给我抓到机会了，就是还原蜡笔小新里面的食物哇！哈哈哈哈，你们每次看蜡笔小新不会觉得里面的食物好像很好吃的吗？你们不会好奇哦，真的是做出来的时候是不是真的好吃的吗？我是会啊。OK， 所以阿 Ken 呢就帮我选了三集 episode 里面是关于美食的。第一个就是美牙的炸猪排，第二个就是妮妮妈妈的洋葱肉饼，第三个就是广智的法式吐司。虽然我不是很会煮，但是我会尽力跟的。OK， 现在第一步呢就是买材料。这样现在很多人买菜呢都是 online 买了的啦。今天我们要 test 的就是一个我没有买过的 GrabMart。Supermarket 再点哦，里面就是有菜、有肉、有鸡蛋，什么鬼都有啦。而且他们现在有高达50%的 discounted item， 所以就是比较呆的。你不用出门，你按个手机，那个菜就直接送到你的家，这样子就很方便。而且现在 COVID 时期哦，买菜的地方很多人，你就可以避免人潮，你用 GrabMart 也是不错的。因为时间的关系呢，我就事先把三道菜要用的食材都写完下来了，等下我们就照着清单上面去买就对了啦。对。炸猪排，还有黄油多少够啊？洋葱多少 gram 啊？牛奶要多少杯？蜡笔小新都没有讲，完了，都不能不能吃了。他都没有讲要多少。然后因为 GrabMart 没有卖猪肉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就把猪排换去鸡排。OK， 我们做 chicken chop 也是一样的。OK， 现在先来买鸡蛋。OK， 给大家看，我已经选完了啦。有肉，有青菜，有鸡蛋，有牛奶 ，tomato sauce 什么的，全部装完这边，一共$90.36。OK， 我们现在 place order。OK， 接下来我们就只需要等货物到就可以开始煮饭了。接下来我们就看蜡笔小新。OK， 我们的食材已经到完了，总共用了45分钟到。然后这个菜哦，我要讲。很新鲜呢，我还以为那种 online 买的是不会新鲜的，但是这个是很新鲜的嘞，青青的 ，OK 的，有撞到一点点哦，可能送来的时候啊，还有撞到，然后鸡蛋这些就不用讲了 ，OK， 开始煮 ，OK， 这边就有两个鸡排、面粉、面包糠还有鸡蛋，很好奇，不用牺牲的面这个鸡排，蜡笔小新没有讲要牺牲，那我就跟吧。Oh my god， 这样子的鸡排会好吃吗？哎，我要均匀的覆盖，然后等下我要拍掉，因为美牙讲要拍掉。有香哦，有香有香有香。看到吗？煮饭的女生最美。顺着下美牙讲，热油就不会溅出来。怎么下不去了？哎，你要下去哎！太厉害了！美是美啊，但是我觉得跟蜡笔小新都给我出入哎。嗯，是鸡排的问题。还是我的问题，我觉得只是 shape 不对吧，因为这个是鸡排嘛，如果我换成猪排的话，它平平一片，撒上这个粉，呼 perfect。 看到吗，两个字 juicy。 阿妈我等走了。摆盘 OK， 大概是这样啦，摆盘。这个就是美牙的炸鸡排。
我以为没有味道，因为它还没有洗身，但是还有味道，它很像 KFC 的那个味道哎。喂，是不是 KFC original？ KFC original， 很好吃。吃多一口，吃多一口，真的很顶，真的很可以，真的很可以。你们回去选美亚做这个炸鸡排，很好喝，去 Grab 买，有 50% discount。下一道菜就是洋葱肉饼。经过我刚才的那个成功之后，我觉得突然对这一道菜充满了信心，膨胀了。现在 ，OK， 切洋葱。洋葱肉饼需要的材料就是肉碎、洋葱、鸡蛋、牛奶，还有面包糠。OK， 这个放冷哈，冷却。要放冷啊。冷却备用。那个手势知道没有？肉碎加面包粉。又是面包粉。呀、yeah, ，不懂加多少。随意。然后再把冷掉的洋葱加进去，它原来是装汉堡肉，这个洋葱肉饼，等下我怎样拿上来呢？OK， 然后就用剩下的这些东西煮酱汁，浓郁味道的秘诀来了，以及 too much。我也没在点。就这样漏两漏啊？啊，搅拌均匀就好了，不然它会淋的。没，这个是妮妮妈咪教的哦，我跟你们讲。有点可怜哦，这个东西会好吃呗？但是人不可以貌相，我们试了就知道。OK， 很好奇里面到底怎样。这个 sauce 很好吃，下一道。第三道菜呢，就是广制的法式吐司，这个应该是比起前面两道最简单的一个了。打个鸡蛋，这个很适合早餐来。牛奶，多少又是不知道的。随缘。然后把面包泡下去。你不是应该一片一片泡的？因为广智两片下，我就跟着两片下。这样子的会好吃吗？真的很令人怀疑。软软的。喂。喂，没有。OK 啊。哎，没耶。莫紧张，莫乱。摩根很好吃的，会很好吃。OK， 这个就是广智的法式吐司，看样子软白白，不懂好不好吃啊？试吃，法式吐司，软软的。不好吃啊！被广智骗了。
OK， 现在我们已经三道菜全部煮完了，感想就是很辛苦，我还是适合叫外卖算了。前面两道是不错吃的，美牙跟妮妮妈妈那个，就广智这个面包，我真的是不懂怎样讲，它就是完全没有味道的一个普通面包的，不如我直接是白面包就算了。你说可能你今天第一次用 Grab 吗？你觉得怎样？哦，是哦。又极好一下的哦，出乎意料的好哎，因为来到的那些菜啊，其实也挺新鲜。我一直以为 online 买的都不新鲜，但是它新鲜的。就是说，如果你不想出门买的话啦，其实你用 Grandma 是很方便的。但是呢，它的价钱哦，比你直接出去外面买是有贵了一点啦。但是毕竟还是送上门的嘛，而且你出门的话，你也是要算油钱啊，算多啊，算 parking 啊，其实是要挑手的耶。重点是 Grandma 他们现在有高达 50% 的 discount， 所以很多东西啦。有扣半价的，所以你们可以去试用一下啦哈。OK， 这里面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我是不是要吃完它？